朋友们，大家好啊！大家早晨好。这有一条消息啊，不知道真的假的啊，说是这个维修拜登电脑的店主以撒先生，这个就是拜登，亨特·拜登啊，就是老拜登这个儿子啊，亨特·拜登不是电脑坏了吗？好像是两三部电脑去维修。结果到了日子，他不去领。根据法律规定，那么店主就可以打开他的电脑。结果给他恢复了，好像是被水泡过这电脑。恢复了之后，发现里边有大量的这个淫秽的性侵未成年人的，以及大量的涉及贪污啊、洗钱呀、和境外势力勾结呀。于是这位以撒先生就把这些数据把这硬盘里边的内容给交给了联邦调查局 FBI，结果联邦调查局这案子都一年了，一直压着，后来被海外的一些中文和这个西文的媒体啊，这个才爆出来，包括朱利安尼啊。那么这位先生他留了一些备份，他也是怕这个证据被别人给淹没。啊，中国话叫吃案，把这案子给吃了，把这个事儿给眯下来了，给隐瞒不报。结果说他被多次骚扰后，是吧？民主党那边肯定恨他呀，他就关店了。他本来是特拉华州，就是这个拜登的他们的老家啊，在那儿，拜登家就住在特拉华州啊。他被多次骚扰后，他就关店，搬家到了科罗拉多州。重操旧业没几天，来了一个学生送修的电脑，在他店里边发生剧烈爆炸，并燃起大火。以撒先生已经遇难，就是说，这个学生送的电脑可能是一个定时炸弹。现在我这么觉得啊，如果这件事是真的，英雄的以撒牺牲在末世的黎明前，他是一个重要的证人。不过他已经把这个证据啊都扩散了，把这个拜登家族的这些罪恶已经都扩散了，这个全世界现在都知道了也行，但是呢，他付出了生命的代价啊，如果是真的，就这位先生啊，其实美国政府或者联邦调查局、中央情报局的情报机构早就应该对这位先生进行贴身保护。是吧？我觉得这些情报机构，包括警察局，是吧？他们没有尽到责任，玩忽职守，致使这位先生啊，如果是真的话，他就失去了生命。这个对拜登等人的罪行的将来的清算，这个定罪，也是一个不利的事件啊。现在说啊，英国正以每分钟超过5本的速度，每分钟5本，那就是一小时呢，是300本，那一天呢，7200本，那么多吗？英国正以每分钟超过5本的速度向港人发放 BNO 护照啊。这个伦敦方面的消息，英国正在向香港的居民发放自1997年香港回归以来最多的特别旅行证件。据英国政府护照办公室披露的公开信息显示，今年前10个月约有216,398名香港居民获得了英国国民海外护照。BNO，216,000多啊，那么10个月，那每个月就是21,600人，两万一千六，你除以30是多少呢？那么每天是，我想想啊，720人，对吧？720人，你除以24小时，他可能是按工作时间。是吧？720你除以8小时吧，那么每小时是90人，然后每分钟呢，
是吧？每分钟是那个每分钟啊，720，90，每小时90人，那每分钟1.5个人。他说这个五本的速度有点这个不太确实啊，但是数量也不少，数量也不少啊。前10个月21万6300多人。现在香港啊，有本事的人，有点能耐的人，或者说你自己还得有意愿的人，又想离开，有一定能力的，有一定资金的，可能都在走。香港以后可能就慢慢变成一个空壳了，没有活力了。我们看看这个啊，挺川的啊。Think men like these are afraid of an uneducated, 125-pound punk like you that's never won a fair fight in your life and holds your gun sideways? Young man, I'll meet you on solid ground anytime, anywhere, light or heavy. Makes no difference to me. You won't walk away. Look at you. Men like us, son, we do dumbbell presses with weights bigger than you. And the convicts in jail, most of those men are good people who just found themselves crossed with the law. They're not evil, and they don't respect you or any punk like you. They'll toss you around like a rag doll. I encourage every citizen watching this to look into your own heart and find the American courage that conquers all evil. I implore you to listen to this message and stand up. Take back your streets. Take back your country. Come forward with information about these heathens that have terrorized your community. And for those who would use this message as a way to create false racial division in our country, take a close look behind me. Standing next to every cop is a leader of our black community. This is not about race. It's about right versus wrong. One last message to the gremlins. You don't like the things I've told you tonight? I got one thing to say. I'm easy to find. On behalf of the St. Landry Parish Sheriff's Office, the Louisiana State Police, the U.S. Marshals, and every cop and law-abiding citizen from sea to shining sea, I'm Captain Clay Higgins, asking every patriot to stand up, share this video, and send a clear message to the world. We're Americans. We'd rather die on our feet than live on our knees. 这是一位警长，他身后站的都是他的社区领袖，其中很多是黑人社区的领袖。他这个社区黑人挺多的，他是警告那些黑命贵安提法，说你们要来了的话捣乱，我把你们脑袋瓜子给你们拧下来当球踢。The debate topic is.良知这个东西就跟天赋是一样的，有就是有，没有就是没有，不存在唤醒不唤醒没有良知的人，任凭你什么方式去唤醒，都是无济于事的。有的人天生就是坏种，你唤醒他是无济于事的，唤醒不了。我从小身边就有一些坏人，他天生就坏。当然，同时他还蠢，又坏又蠢，这种人其实挺多的。到现在，这个我周围的好多人过了大半辈子了，依然过得穷困潦倒。但是他该害人的时候，他该作恶的时候，他还会作恶，这是胎里带，天生的，没办法。